印尼这边一位男子，他只因为心情不好，居然就爬上了15公尺高的铁路高架桥，然后人是坐在护栏外的水泥平台上，桥下可以看到这火车一列一列的疾驶而过，真的非常的惊险。家人劝他却没有用的情况之下，幸好这时候来了一位女警哦，她不但安抚这名男子的情绪，还问他说可不可以教我打电动啊，用这样子的方式呢缓解了他的情绪，最后还找来这名男子的儿子，用温情攻势。总算让这名男子卸下心防，让他自己爬回地面，化解了一场危机。老公啊，什么事？你怎么了？我想不开啊，我一直想不开啊。警方到场，男子的妻子吓得大哭，因为男子坐在15米高架桥护栏外的水泥平台，底下台铁列车呼啸而过，惊险万分。房租都没有交哦，哦，你觉得他花太多钱了，是不是？男子情绪激动，说老婆爱乱花钱，把他的存款花光，欠房租也没办法处理。女警好言相劝，说钱再赚就有，还跟男子聊几天，卸下他的心防。你有在玩电动吗？你有破很多关了是不是？哎，我不会玩，你要不要教我玩？除了跟男子聊起电动，警方还找来男子就读高一的儿子，要男子抱抱他，希望他再给自己一次机会。最后男子总算自己爬过护栏，走路回家，在场警消人员才松了一口气。该破解啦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啦，卖血就这样，好不好？而绰号温柔的女警陈温柔，也正如她的绰号，用温情攻势化解一场危机。记者廖文斌、黄种莹，云林报道。